我们今天来帮宝宝洗澡哦。一般而言，我们一天只要帮宝宝洗一次澡就好了。那一般我们会选择正中午的时段，因为正中午的时段比较温暖，宝宝比较不会着凉。那我们记得要洗澡之前要把东西都准备好哦。我们准备的用物有小方巾、沐浴巾、尿布、纱布衣及包巾。首先，我们洗澡水的温度大约摄氏38到41度，我们可以用手臂内侧去做测试温度，只要不烫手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帮宝宝洗澡咯。小方巾放入水中，将宝宝的衣服及尿布脱掉后，用包巾帮宝宝包起来，以橄榄球式的方式抱住宝宝，手要支撑好宝宝的头部，抓起小方巾的一小角，使用小方巾擦拭宝宝的眼睛，由内到外。接着换另一角擦拭另外一眼，使用过的一角不要重复擦拭。接下来换耳朵，一样由内到外。擦拭后将小方巾放入水中清洗。清洗后再擦拭宝宝的脸部，水里加入沐浴巾并用手搅拌。使用小方巾清洗宝宝的头发，洗完后用小方巾擦干，接下来要帮宝宝洗澡咯。先将宝宝的包巾打开后，抱住宝宝的头及臀部放入澡盆中，左手记得抓住宝宝的腋下，右手拿住小方巾，由上至下依序清洗，皱褶处的地方记得清洗，会阴部的地方最后清洁。过程中宝宝会哭闹或有惊吓反射是正常的哦。正面洗完后，右手扶住宝宝左手腋下，翻至背面清洁背后，一样由上至下依序清洗。屁股因为较脏，所以最后清洗。洗完后，我们就可以帮宝宝擦干。穿上尿布、纱布衣及包巾就可以了。当宝宝脐带还没掉时，洗完澡要记得帮宝宝脐带护理哦。我们要准备 75% 的酒精，然后还有脐带护理包。脐带消毒的步骤，我们是使用无菌棉棒沾 75% 酒精后，从脐带根部环状涂擦，脐带与周围的皮肤也要仔细涂抹。消毒时必须注意肚脐的周围有无红肿热及异常分泌物的情形。不用覆盖无菌纱布。若是脐带脱落后会稍微有出血的情形，那些都是正常的哦。我们只要持续性消毒到完全干燥，并且随时注意有无红肿热异常分泌物感染的情形就可以了。刚开始妈妈们会有一点手忙脚乱，多做几次就会熟练了哦。